阮是台湾头的家人，镇守伫台湾的北县关。尊者来来去去，入港加出发，历史已经过了130冬。就是把这的水介绍给所有的人。在这会使享受海水的清凉，去山顶看尽天涯的遥远，来寺庙体会文化加信仰，也可以虔诚地祈求你的愿望。阮想要安尼甲你讲，会记你爱定定回来，因为阮是你的家人。